们医学大和尚，还有诸位法师，诸位菩萨朋友们，大家好。很荣幸这一会非常的殊胜，能够在北京来跟各位啊以法会友啊，以佛法来跟各位啊相会，这在历史上啊已经是很难得的，在法界中啊那是更为殊胜。刚才温教授啊在介绍的时候提到，我们佛教啊分有两个方面，一个是佛教文化，另外一个呢就是佛陀的真理。我们到这里来听经，绝大部分呢、都是佛教徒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非佛教徒的？但是我要告诉各位，佛教徒有两个定义，一个是佛教的叛徒，一个是佛陀的信徒。在文化跟真理之间，你所选择的是佛陀的真理呢，还是只停留在佛教的文化上面？这两者本来应该相辅相成。所以相辅相成呢，就是有些人是透过佛教文化而回归到佛陀的真理里头，那这就是佛陀的信徒，他因缘不同，从佛教文化走进来。那你假如是在佛教文化里头，而造成对于佛教真理的障碍啊，那就是佛陀的叛徒。所以我们简单的讲，很多教徒啊，其实就是那个宗教的叛徒。我们在西方世界里看到，为了坚持他的宗教文化，因此啊把那宗教的行者啊加以杀害破坏，那这些啊都是那个宗教的叛徒。当年郭白尼，各位认得吗？推翻圣经地球跟宇宙理论的人啊，他是天主教教廷的一位大神父，他是个科学家，他发现了地球是圆的，他说违反圣经的旨意，他被处以死刑。一个追求真理的人啊，常常会被文化所迫害。伽利略大家认识吧？他是发明望远镜的人，他发现太阳绕着地球转的理论是不对的，圣经虽然这样讲，他说不对，是地球绕着太阳跑，他就被关起来了。后来他写了很多悔过书，说他是啊受到撒旦的蛊惑才讲错了话，免于一死啊，违背真理。所以我们在这里要提醒各位，今天我在这里要告诉各位的是，佛陀所讲的真理是什么，这是我们所要追求的。在这部分呢、那讲来话长，理论也相当的多，我们在未来的时间里，我想透过善财童子五十三参这部四十华严呢、来跟各位做介绍。就我初步估计，只要每个月讲五天，每天两个小时，十二个月都讲，五年是最起码，不一定讲得完啊。我们尽力啊，因为这里头有好多的理论要一再的阐述啊，没有办法简说。我师父在五台山普寿寺讲八十华严，讲四年。
今年开始要讲这个部分，善财童子五十三参的部分，他是每天讲，他都要讲一年，我们每个月才讲五天呢，大概没那么容易。不过呢，我想在有可能的条件之下，我们尽情的来畅谈。当然，这只能够略说，不能细说。细说啊，我在台湾已经讲了20年，《华严经》还没讲完。所以各位，对于华严来讲啊，我们可以这样讲：你要简单的听过一餐，大概要领就能够抓得到。我们尽可能啊，来给予各位啊一个全貌。但是不管你怎么听啊，都只听到某一部分。今天首先要跟各位谈的是，我们既要学佛，你到底知不知道学佛人与没学佛的人有什么不同？佛法、佛教这个宗教跟其他的宗教有什么不同？你要先弄清楚，宗教跟非宗教有什么不同？我们要先弄清楚，这是一个大的区块跟领域。宗教有一个特质，一般人叫做宗教情操。您知不知道什么叫做宗教情操？不是对于你的信仰啊产生一种执着，叫做宗教情操，不是这样讲。当然有些人赋予极高的热忱跟感情，那当然是宗教情操没错。但是我们要告诉各位，宗教要讲的都是生命，高度的宗教情操啊就是富有高度的生命热忱。一个热爱生命的人啊就是具有高度宗教情操的人。一个热爱生命的人，他不会特意独行，他会讲求他自己生活中的真善美，他会追求族群的和谐、圆融与安宁。各位注意这两个方向，个人生命的真善美以及族群呢，包括你在家里两个人，夫妻两个人要和谐，家庭三五个人要和谐，你工作场合的这几十个人要和谐，我们社会上的这个族群几万个人要和谐，我们国家上下十几亿人要和谐，全世界65亿人口，这个世界要和谐，这个叫做宗教情操。不止你与人的关系，这个生命不止这样而已，你跟一切万物，包括你对动物生命的存在，那份和谐与宁静你也要热爱。动物的生命不是不值钱，它还是生命。站在佛教的立场讲，众生平等，生命与生命是平等的，不看它的外相。不但动物，植物也一样，树木花草你就可以蹂躏吗？你就可以糟蹋吗？你对于花草的存在、树木的存在，你会不会欣赏？为什么文学家很美？因为他懂得欣赏花草树木的生命，不但对动物的生命、对植物的生命，对于没有生命的生命你照样的要尊重。风吹草动，蓝天白云，小桥流水，
你也必须要尊重，要恭敬，这个叫做生命的情操。假如一个人只为他自己，那不对的。假如你从这个地方来看佛教的基本利益，你就会发现佛陀那一份大慈大悲啊，是无所不在的，无所不在，不是只对他的国家人民而已，他更对全世界，不但是对人类而已，对所有的生物动物乃至六道众生，包括天神，包括鬼，包括畜生，一样的尊重与公平。不但对于六道众生，那么包括树木花草蓝天白云，一样的尊重，一样的恭敬，一样的平等对待。这个是佛陀讲的真正的慈悲与平等，具备了这样的一个情操啊，叫做生命情操，或者叫做宗教情操。那您是一个真理的追求者，那应该朝着这样的一个方向来。这个是佛教与其他宗教最大的不同，也是啊宗教与非宗教之间呢最大的差异。我们在这里要跟各位提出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定理，你看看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，我已经讲了20年。在宗教的领域里啊，不用大脑，你去注意，用大脑不能够关怀生命。大脑里头所用的是追求知识，我们所要谈的，对于生命这个领域来谈的话，是要用生命取向的思维模式，不是用大脑取向的思维模式。大脑取向的思维模式啊，它所进行的工作，在我们中国来讲啊，叫做小学，叫做小学。生命取向的思维模式啊，用我们中国传统的术语来讲啊，叫做大学。所以你留意看看，大学之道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至善。在明明德呢，佛教叫做上求佛道；在亲民呢，佛教里叫下化众生；在止于至善呢，佛教叫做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所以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用现代的话来定义啊，要怎么讲啊，就是发起啊追求生命止于至善的境界，这就简单的嘛。阿耨多罗，阿则无也，耨多罗上也，三则正也，苗则等也，三则正也，菩提则觉也。所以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传统的定义叫做无上正等正觉，没错吧？什么叫无上正等正觉呢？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。什么叫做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也？无上正等正觉也。到底有没有定义啊？我不知道啊，反正教科书都这样教了，我们都这样背了。他用现在白话来讲啊，叫做追求生命止于至善的境界，那就是大学上面已经讲得很明白，在止于至善。所以基本上啊，合在一起，止于至善是讲生命的。所以我们说啊，格物致知正心诚意，有没有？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大学之道。这里面啊，都没有讲到小学，都没讲到小学。用小学啊，就用大脑，
大脑，大脑怎么样呢？它要记忆，记忆以后要推理，推理以后有目标，所以会造成竞争，造成斗争。不用大脑，用生命，生命的智慧会启动。他要信心，不是要记忆。你注意看看，你现在用大脑的人会说，没记忆，这个人像白痴，对不对？合理的推理，不会推理，你是一团乱的人。要有目标，人生有目标，那才美丽，所以呢，理想越高越有冲劲。告诉各位，理想越高啊，摔得越惨，你都不知道啊。这些呢，是你正常在运作的，在处事上可以处理小学的部分，没错，我们不否认。但是在大学上面，它不管用。所以，真想要透过修行达到转凡成圣的目标，那你就必须放下大脑的作用。现在这样讲啊，你会觉得很奇怪啊，什么叫修行啊？修行就是生命的改造工程，生命的改造工程。我讲这些术语，你听懂吗？我怕各位不懂，你随时举手发问不要紧。我用的词汇啊是比较新，跟你重新做定义。修行是什么？修行就是改造生命，让你的生命呢达到止于至善，这个叫修行。所以跟你传统的定义可能不一样。修行啊，修正不当之行为，这是基本定义嘛，对不对？修正不当的观念也对啊，行为观念呢？那这些都是传统的定义，我们没有说它不对，但是你用现代的语言重新定义啊，可能你会感受的比较深啊。所以我们跟你讲说，它是生命改造的一项工程，而且这项工程呢，是人类历史上啊最精密、最伟大的工程。它是一项工程，不是只有吃素念佛而已，那未免太小看了修行，是人类历史上近过去计、近未来计最伟大又最维系的一项工程，没有比这个更精密的。各位要真的进行修行的这项工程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到，当你不是在修行的时候，你感受不到。这是我们跟各位谈的佛法，你要进行的，它跟一般的宗教是不一样。那我们再把话再讲回来，再重新定位一次，人为什么要宗教呢？没有宗教的人，他的生命是没有方向的。假如你这个人能够很清楚地知道你的方向，基本上他就有了宗教的信仰，基本上就有了。但你不一定属于哪个宗教，知道吗？不一定是基督教、天主教、回教还是佛教，不一定。你可能什么教都没信，但基本上你已经有了宗教信仰，因为你具有宗教情操，你的人生有方向。但是一般的宗教啊，它给你方向啊，是给你一种什么依赖跟执着。你可以发现所有的宗教啊，绝对不准批评它的教主，这是第一个特色。第二个特色是所有的教徒啊，不可能跟教主平起平坐，这是所有宗教的特色。佛教啊，刚好相反，佛教要你自己去找寻你的人生目标，要找到你的生命真相，知道吗？这是佛教第一个跟其他宗教不同的。第二个呢，佛教告诉你，只要按照这一套
生命改造的工程，你照样可以成佛啊，这个就奇怪了。所有的宗教都不能接受这种定义，但是佛教告诉你，你来学佛目标就是要成佛，你必须有这种肯定。假如你不是来求佛做佛的话，那你来干什么？佛教很明显的开宗明义啊，就把这个问题讲出来。佛陀是要我们人人都成佛，所以佛教告诉我们，人人都可以成佛，都可以。没有一个宗教这样讲，你也要搞清楚啊。佛教跟其他宗教就是不一样，它不是标新立异，它告诉我们人人平等，人人平等。但是因为啊，你有各种因缘跟条件，我们把这些因缘跟条件呢、统称为三个因素，叫做善根福德因缘。善根福德因缘，你把它排列组合改一下也可以，随着你的用功，你会发现哪一个是最重要。有的呢就叫做因缘福德善根，那都无所谓啊。我因为念来念去熟了，就善根念前面啊，你要是因缘念前面呢也无所谓啊，那这个不要紧。因为这三个条件的不同，造成所有因缘的不同，因此每个人每个众生啊，他们呈现的各种状况啊，那有很大的差异，有很大的差异。这个部分往后啊，我们会陆续的来告诉各位。这个是您进入佛教、进入佛门以后啊，必须先弄清楚的。你来是来看和尚，跟和尚学佛；你来不是看皇上。所以呢，基本上你跟师父相处啊，是跟和尚相处，不是跟皇上相处，搞清楚啊。跟皇上相处啊，你头要低下去，跪着，叫贫僧，贫僧你才能起来。跟和尚不必啊，大家都像朋友一样，因为我们的生命是平等的，跟皇上的话那是不平等的。有没有？有没有弄清楚啊？所以我们都叫和尚，不叫皇上哈、不要弄错了。你要是弄成皇上的话，包括你的心态，把和尚当皇上的话，基本上你是佛教的叛徒，不是佛陀的信徒。和尚是什么？和尚用我们的话讲叫和尚吗？不是，和尚是印度话，翻成现在最通俗的话，和尚就叫法王，和尚就叫做活佛，基本上的定义是这样。因为中国历史上是皇帝最大，不能随便称王啊，你称王你就没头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照和尚这样称呼，它原因就在这个地方。所以你不要以为和尚不如法王啊，和尚就是法王啊。你要有那个恭敬心啊，但是你不要把它当皇上一样，这是基本的一种现象。这是第一个啊，先把进入佛门中跟进入其他宗教的不同啊，先弄清楚。这只是概说了，简单的先提一下。那么佛教门中啊，它有几个定义啊，我想也先跟各位提一下。第一个啊，是佛教，佛教知道吗？佛教叫什么？为什么叫佛教？佛这个字叫觉悟，就是人生觉悟的教育，叫做佛教。它是一种教育制度，是教育训练你，让你觉悟，让你人生啊有目标，有方向。各位要知道，你能够肯定你的人生方向，
跟活在这世间的价值跟意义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是非常幸福的人，你是你的日子你的人生啊是很温馨很温暖的。一个人要是找不到自己奋斗的方向啊，他永远都在恐惧中，然后呢会活在一种无奈的状态里，那种人生啊是可悲的。你慢慢去体会啊，进入佛门中这一点先弄清楚，人生的觉醒，人生觉醒的教育叫做佛教。民间流传的那种拜拜求神问卜啊，碰到师父，师父你看我会怎样，我的事业怎么样，那个叫民间信仰，也就是一般讲的三教九流的这种态度。因为 你人生无奈嘛，看到师父看到佛像神像啊就拜啊，然后希望啊晚上跟你讲话啊，那叫脑神经错乱。你那个依赖太过分了，那是民间信仰的宗教，因为无奈嘛，啊，有个偶像摆在那里，给你跪在那里，就跟他一直讲，一直讲，一直讲，讲到香烧完了，再等一直跪着再讲，这民间信仰无可厚非，因为他在生存边缘挣扎，他很痛苦，他需要找个寄托，啊，跟木雕的佛像讲最放心了。因为他不会传话，哦，不会打小报告，对不对？那跟人讲就很麻烦了，你高兴好不高兴就变长舌了，哦，人家只是讲三句话，你把人家传出三十句了，这样不好。所以呢，对一般民生疾苦的老百姓来讲啊，那这个宗教有它存在的必要，对他的心灵来讲啊，它是最大的寄托跟安慰。但是呢，那个不是，那是生命过渡时期的低档，谷底的低档，低档状态。这是每一个宗教都有的，都有的，不止佛教啊。但是我们希望你在佛门中不要掉到那种程度，那就太悲惨了，太悲惨了。这是讲教育的这个部分。佛教另外有一个叫做佛学，佛学啊就很麻烦了。佛学现在呢，我们翻成从西方的主流文化里头把它们翻过来啊，又变成佛教哲学。这个时候啊，基本上它脱离了佛教。